中国广东省发生砍人事件。21日早上7点左右，广东省中山市东区库冲派出所旁发生血案，一名青少年手持菜刀追砍三名儿童，其中一名男童送医不治。中国上海福喜食品有限公司被曝违规使用过期肉品，重改食物保质期，提供给包括麦当劳在内的多家跨国素食业者。消息曝光后，麦当劳与肯德基宣布已经停止向福喜公司采购。中国大陆首次参与由美国主导的环太平洋军演，美国海军学院官网日前刊文指出，有未受邀的中国侦察船监视环太平洋军演。野心勃勃想在全球智慧型手机市场挑战苹果和三星的大陆小米手机，却因为印尼和巴西长达半年的冗长装置认证程序，导致旗舰机无法如期推出，扩张计划踢到铁板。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